手者，上肢之末也，为阳气之所聚。手上有很多穴位，经常搓手可以刺激这些穴位，有促进血液循环、解除疲劳、活血润肤的作用。同时，在很冷的时候，人体的血液循环不通畅，很容易在手指产生冻疮。经常搓手的话，可以通过摩擦生热，促进血液的循环，防止冻伤及冻疮。另外，搓手还可以使手指更加的灵活，并且能巩固手脑的反应，对大脑好。下面向大家分享7种独到的搓手技巧。1. 搓热手掌，将双掌并拢，快速互搓1分钟，搓热掌心，让双掌均匀的热起来，把我们躯体的小太阳点燃，让全身气血通行无碍。2. 指尖相击，使指尖相对，轻轻互击1分钟，唤醒指尖末梢神经。指尖和颜面五官关系密切，轻轻互击指尖可以提神醒脑，明目聪耳，使人精神焕发。3. 虎口相搓，两虎口对搓1分钟，提升脾土的运化效能，固本肠胃，抵御风寒的侵袭。想要预防外感，要常常搓虎口。4. 交叉手指互搓，食指交叉互搓1分钟，拇指关联肺脾，食指呼应肝胆，中指对应心包，无名指引教三焦，小指关联心肾，食指交叉互搓，能调和脏腑，畅达经脉。5. 掌心搓手腕，用掌心交替搓两手手腕内外侧各1分钟。手腕为经脉交集要冲，经常互搓，催动气血，增强抗寒能力，为心脏筑起一道温暖的屏障。6. 对搓小鱼际，这里是小鱼际，我们两手小鱼际对搓1分钟。这里是肾的反射区，对搓小鱼际能固肾长肌，腰膝乏力、频繁夜尿要多搓小鱼际。7. 搓热手背，两手手背相对，互搓1分钟。大肠、三焦、小肠都过手背，搓热手背能激发三阳经阳气，防御坏邪，增强机体抗寒能力。在这个寒冷的冬天，养成搓手的好习惯，有空就搓搓，全身很快就暖和了。无论天再冷，再也不容易受寒了。